你这做的时候，磨戳不能一边先放后边再放，要不然图案出来都是虚的。好的，燃料不多了，我们做点燃料吧。好。我们用的普遍就是核桃皮啊、石榴皮啊。我们今天先做核桃皮吧，一个是环保自然，还有一个就是印出来也是不会掉色的。选布料要纯棉的粗布，或者说棉麻的那种布。我们把这3个作为一组，作为边，然后把这个作为中间的四方两虚的图案。关键是就是这个刷这个颜料，刷的时候一定要刷均匀在磨戳上。哇，妈妈，你又在印刷了啊，你回来了。我女儿今年12岁，她也很喜欢这个磨戳印花布，所以我也打算将来，把她也培养成磨戳印花布的传承人，世纪的代表性传承人的证书。